你玩什么呀？分明是你麻将队没人，这一个个的弱不禁风，碰一下就倒，还打什么比赛？你说什么？什么玩意？你怎么说话呢？你干嘛呀？什么意思？你还有理了是不是？哎，不，我看那拉拉队挺横啊！啊，要不你来试试？你干什么去？我觉得你来比他比他强。你让他玩？贱人多作怪。要是小健刚才，看你那敢。 小健哥，好打啊！都得生活，你来几年的鸡？走走走走走。曾航哥，小老师再上不了了，要不你上吧。这种事情你就别笑我了。你看我什么时候打过球？再说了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输了就输了。还有谁能上啊？哎，怎么了？到底还有没有人啊？要是没人的话。 今天你们麻将界就算输了啊！你们赢不了的。我们上，走。你们行不行啊？ 小健哥呢？小健哥，哎，怎么了？叫叫叫！那你倒出个声啊，连个声都不出。哎，瞧你这阵仗，比商鞅街都大。商鞅街怎么了？商鞅街和麻将街打篮球赛，两边杠起来了。 球打怎么样了？就那样呗。就不打了？嗯，不加分输。我不像你，每天有大把的空闲时间。一东东，啊，想不到你有两把刷子吗？ 我挂住你呀！我开了嘞，没事吧？没事，你不是都帮我报仇了吗？小健哥，嗯，小健哥，小健哥好。看样子打赢了。啊，打赢了。我刚才在说呢，要是你在的话呀，在什么在啊？ 人家早就不打篮球了，啊，不是不打，是不中意和我们这帮戏路仔打呀。